最近真侪苦毒囡仔的案件，拢有网友烧招走去被害人的兜坐镇化休。但是其实同私刑的效果，嘛会互被害人的苦楚来献光，害人后摆真歹回到正常的生活。这个乡民口口声声的证据，毋但颠倒害到被害人，而且安尼亲门大户走去别人兜动手，嘛已经犯法了。来看咱的报道。我即马无钱写啊，太怕人家。 好像人走入去厝内饲咸椒啊，先脆皮，就是因为肉丸无淋咸椒啊。现在里面查甫人拍囡仔，这个影片一直被公开了，网友找到伊的地址，甚至招网友包围社区。请伊食了这后摆伊若只要出去买物件来食加辣椒，伊就想到我。也有人走去因兜楼骹插咸椒啊，出动真侪警察，连副副局长拢来苦劝这个激动的民众。 上门睡好不好？真的，法令上哦，皇上绝对不允许大家。这人果是正义使者，动用私刑，公心加害者，安尼对被害人敢真正有帮助？他即便今天安置之后转学，那会不会同学也都知道？因为所有的讯息都看在我们的世人的眼里，的确这些家庭儿女很可恶。可是你如果不让这些家庭有机会的话，孩子怎么回到这个些家庭？今天即便他儿女孩子短暂安置，我们终归我们还是希望孩子可以回到他的原生家庭过生活，跟他的父母，会不会造成他根本他在回复的可能性？我们觉得他复原的状况可能就是会更差。当并且生活相片，甚至囡仔在学校表现拢被公开，未来伊要安怎面对无同款的眼光，这是专家所烦恼的。还有一个更加严重的问题。看得越听大众，你可能是尤其我们很担心是，你会不会对青少年也带动了这种氛围，就是说以后我们大家都以暴制暴。别打人了！这类的私刑带动社会风气，更加有违法的顾虑。以肉丸这个案件来看，透过直播，顶名网友涉嫌公然侮辱，或者网络名称数8了称之为7种岁的查甫人，入去人家厝动手，嘛涉嫌侵入主体甲伤害罪。 假设我们有的人他是不知道，然后就帮他打开了门，可是并没有欢迎或者是要求让他可以进入，那你就自己冲进去了。那冲进去以后，如果人家有希望你离开，你又不离开，这样其实还是构成侵入住宅罪。媒体以外，大家去做所谓的个资这样子的宣告，那其实也都涉犯了个人资料保护法。那其实对于自己本身公布个资人，可能还自己有刑事责任。 今年1月，激动民众冲到地检署，随后原警压制调令。因为台南一岁半的查某囡仔，和伊亲生老母甲当地人口都致死，将近400个民众走来地检署要包围讨公道。到检府发生冲突，检警连连将4名嫌犯送走，和民众真不满。有人骑车喊甲大细声，和警方炸落来，开出8张罚单，总共63000块。这人拢毋是囡仔亲人，是安怎才生气，以暴制暴？ 我觉得这是一个网络效应哈，因为从我们有直播之后，我觉得很多人不管是孩子或者是我们大人都很想当网红，好，可是网红要怎么成名？我觉得有最好的方式就是最快速的，我对什么事情表达我很尖锐的意见，这样子的彰显的时候会有一些成就感，甚至达到快感，甚至去彰显他的正义感。可带动效应之后，后续的一些担心，譬如说会不会暴力循环的问题？嫌犯啊，目前在彰化看守所收押，没有交保，所以你们来这里也找不到嫌犯，也看不到嫌犯啊！希望各位民众啊，赶快散去。 2018年5月份，当时彰化一个5岁查某囡仔，敢若是份遗场苦毒致死，当时有350个人要去找因遗场讨回公道。 有人冲入嫌犯的厝内，棍仔举咧就乌白卡，和嫌犯的老母着惊，也有人破拆也银纸。厝边隔壁扫到风台尾，嘛赶紧搬厝，同时影响到检警的侦办。严格应该思考的是，要安怎做，才有到减少囡仔被苦毒的状况，到通报相关单位来处理，这才是正义的表现。你我拢袂使代替执法者来用刑，应该将这个气氛转化成为保护囡仔的力量。